哎呀，这把他急的呀，是血压也上去了，在屋里躺着呢。我给找着了，我说怎么办呀？你说可咋整啊？我妈有一张300块钱的超市的储值卡，说啥也找不着了，还正好赶上今天到期。 哎呦，这把他急的呀，是血压也上去了，在屋里躺着呢。我给找也没找着啊。得，我给我们家群里发个微信吧。那个紧急通知，紧急通知啊！咱妈有一张300块钱的超市的储值卡找不着了，你们谁看着了或者知道在哪儿呢？赶紧吱一声啊，三楞的啊！媳妇儿，媳妇儿，我是怕你的微信来的，怎么的了？咋找着没有？找着啥呀？赶紧帮找吧。放心，媳妇儿。 我回来了，这不用操心了。来来来，先别找，我替你分析一下。啊，咱妈放卡上那个卡包里找了没有？找了。放钥匙的那个小托盘里找了没有？没有。咱爸爸惩罚咱爸爸的那个仙人球底下找了没有？没有。咱爸爸藏好吃的这些个沙发垫子里找了没有？找了，吃的都在，没有卡。哎，这能藏哪儿去了呢？ 别老在那儿哎呀哎呀的滋儿滋儿的，正经时候就没有你了，行了，我自己想办法吧。你赶紧帮找找，快点的。哎呦，这能藏哪儿去呢？一张300钱。哎呀，其实300块钱不多。顺风，哎，大姐，顺风啊，顺风，那大娘啊，妈现在高血压犯了啊，就为了这么一个300元的卡，你说这怎么整？不找不着就找不着呗。不行啊，他这么大岁数，能行吗？是我还不知道吗？我这不一直在想办法吗？你说他能行？你能想什么办法呀？哎。 街坊邻居们，你们可能不太了解，只要我大姐夫一生，哎，他肯定就是有办法了。这么着吧，赶紧告诉我。这样啊，你就跟妈说哦，他那张卡在我这儿放着呢。那可不行。怎么的？你是正义的化身，你从来不会骗人，你这么说妈能相信吗？没问题，你跟妈说吧。啊，行，好嘞，等会儿，大姐夫，啊，我跟你说，一会儿啊，你出去。 我咳嗽一声，你满头大汗的回来，好不好？为啥呀？这样显得真实啊！对，顺风啊，我发现还是你能骗人。你快点吧，妈，妈，哎，来来来，顺风啊，看着妈那卡没呀？别着急，别着急啊，妈，我给你分析分析啊。哎呀，爸妈找着吧。你看啊，不就是300块钱的卡吗？这样，我再给你300块钱，行不行？你这孩子说话咋这么轻松呢？ 还不就300块钱，那一分钱也是咱们家辛辛苦苦挣来的呀，孩子呀！哎呀，妈就知道那卡里有钱，特意放个好地方。你说就想不着急，你再找找，再找找啊！哎呀，你说找不着，那个地方有没有？你看餐桌那个地方，哎呀，肯定是能有。哎，你掉水池子里了。哎 这是什么情况？是这样是不是？咱不用一个浇水的盆壶吗？哎呀，妈，啊，妈，哎呀，大姑爷啊，哎，你这该拿洗的淋浴啊！哎呀，妈，我洗啥淋浴啊？那这是不是一路跑回来，我这全是出的汗呐！对对对，妈是这样，你不是找一张卡吗？对对对，三百块钱啊，今天到期是不？哎呀，就担心这事儿呢。那卡在我这儿呢，您放到我这儿了。哦，卡在你那儿啊？在我这儿呢。我啥时候给你的？啥时候都行啊。哎呀，妈，还没给我，可太好了。没顶，没顶，没顶。快快拿出来给妈看看
我就把他呀给了大米粒了，我让大米赶紧啊，别耽误了，对，赶紧到超市买点菜呀，买点肉啊啥的。哦，那说没丢啊？没丢，您放心，浪费不了。哎呀，那就好，那就好。行了，不着急啊，不着急了啊。好嘞，坐歇会儿。哎，咋的？可以啊。卡我找着了，哎，嘿，卡我找着了。啥玩意儿？啥卡呀？咦，你那卡给我了，你忘了？我啥时候给你的？你啥时候给我不行啊？不是，这大姐夫，你啥时候带了个女徒弟呀？你啊，赶紧把媳妇弄过来。二美丽，啊，你过来。咋的了？找着没上火了吗？我跟我媳妇说两句话。啊，说吧。你虎啊你啊！这招大姐夫都用过了。这么雷同吗？嗯。大姐夫说了，这张卡妈给他了，他又给大米粒给大姐买菜去了。大姐夫，你说你赶紧想招，赶紧想招，赶紧赶紧，哎哎。大姐。
这到底是咋回事啊？哎、啊，别乱，没事，是这样啊。那个二米呀、啊，他糊里糊涂的，你知道吗？糊了吧超的，他不知怎么回事。对，是这样的，那个他不是找那张卡吗？对，他找您的卡的时候，他突然找到了自己的一张丢失的卡啊！对，是你的卡，对，瞅这智商吧，这样那卡是不是到期了？啊，那啊个屁呀、啊，还不赶紧花去？别不着急，你那还不着急啊？着急，赶紧去，没事。哎，停，俩孩子，哎，你把那卡拿出来给妈看看啊。哎呀，不是，妈呀，你看这个现在时间那么紧张，算了吧。对，我俩毕竟挺紧张的，紧张也得拿出来让妈看一眼。哎，看看吧。哎呦我的妈呀！这不是小区进门卡吗？这你都看出来了？你以为我眼神不好使啊？哎呦妈呀，你好眼神啊！不是妈，你看我们去超市买东西不得出门吗？出门不得用进门卡吗？拉倒吧，你俩别唬我了啊！你说你们俩除了骗人还有别的能力吗？啊，跟你大姐夫学学，人家呀从来都不骗我呀。行了吧，大姐夫不骗人。过来！你胡了八抄的，胡了八道的，我骗过人吗？你我骗过人吗？没骗过，我骗过人吗？大姐夫就是我们小区正义的象征，就是咱们儿子学习的榜样。老裴呀，妈，我回来了啊！哎，回来了。哎呀，大米呀、啊，啊，那卡上钱都花了没？嗯，啊？什么卡？这卡、啊？媳妇儿，你先过来。怎么了？过来。嗯，就我给你一张卡。妈那卡，刚了，你抽啥呀？哎，大姐，你上哪儿去？你累坏了你。那个大米啊，这两天呀、啊，他精神有点问题，恍惚，你知道吧？是这样的，你看，这都买来了，把菜全买回来了，300块钱全花了，一分没浪费，是吗？妈，这样你放心吧，回屋休息，一会儿做完饭我叫您，好不？好，行了，既然菜买来了，我也放心了，放心吧，一会儿吃饭招呼我啊。好嘞，好嘞。哎呀，不对，刚子，哎，这300块钱就买这么一筐菜啊？啊，不是，300块钱这一筐就不少了，这里边有排骨，排骨多贵呀、啊。对，没买。那就是有海鲜。没买。那300块钱咋花的？自己说。啊，我买的这个蔬菜，这蔬菜可贵了。啥蔬菜能这么贵呀、啊？有机蔬菜。有机的，对，妈，这是有机的，对，有机都贵，对，你知道吗？您看这个芹菜吧，这芹菜，100块钱一把。啊，大米呀、啊，你不过了啊？一把芹菜花100块钱？妈，你别着急，别急，我给你解释一下。对，一般的菜吧，咱都是用水浇，这个菜它是用牛奶浇的。啊，就炒完这芹菜以后，你都有一种牛奶的味道。大米咋怎么能炒出牛奶味道的？你一会儿炒菜的时候放点奶不就完了吗？还有呢？还有？还有土豆呢？还有土豆呢？妈，这土豆太贵了。哎呦，大姐夫，土豆能有多贵呀？钱小凤，冲你啥样？咋的了？这土豆咋就不贵呢？土豆能？你外号叫啥？我外号叫刘德华呀。什么刘德华？是我外号叫小土豆。对，这妈，你不觉得这土豆有点像顺风吗？你像不？你看多像！你看，妈，你不觉得像吗？嗯。妈，我跟你讲啊，这土豆像顺风，顺风大老板。嗯。这土豆能见吗？能见吗？我怎么能见呢？对呀、啊，我不能见。那至少一个全身风怎么也得30块钱。对，得。对，我买了5个，3×5150嘛。你看，行啊，一把芹菜100。5个土豆150啊，这点菜就花了250啊，大美女。哥，这250这是怎么凑的这个数啊？这是还差50呢。哎，这还有4个柿子呢吗？对，有了，妈，这4个柿子，1个柿子10块钱，4个柿子正好50。对，对上了。打住吧，你们是不是以为你妈不识数啊？啊，1个柿子10块钱，4个柿子那是40。哎呀，啊，我想起来了，回来路上我渴了，我就吃了一个，我就真是买5个。这哎呀妈，吃了，吃好，哎呀妈，你咋这么能吃？
赵刚子，赵刚子啊，你带头唬我骗我是吧？啊，你们几个联合起来骗我老太太呀！哎呀，我的脑袋呀！妈，千万别着急，我回来了，我在呢。你妈，你不是有一张卡要过期了吗？我拿那张卡给您买了一件新衣服，你看。啊？你拿我卡给我买的新衣服？对呀、啊。这咋又多出了一张卡呢？啊？咋的？有人跟我抢活啊？没有。告诉你们啊，今天谁也得跟我抢，嘿嘿，我这有小票为证。妈，快看看，是不是送你卡那个超市的小票？看看，我看。哎呦，看来真是他拿着呢。哎呦，还别说，还真是啊、嗯、啊！不过妈啥时候把卡给你的？妈，你看你不记得了？您不上周给我的吗？咋忘了呢？哎呦，你看看我呀，这记性，把那卡给我老姑娘了，我愣想不起来呀。对，看来妈妈是真老了，啥也记不住了，将来呀，还不得有那么一天，连我这帮儿女我都记不住了。妈，您看您说的。不会的啊，妈妈在我心里啊，永远是最年轻、最漂亮的妈妈。对，妈，你看今儿这事儿，这么多事儿你都记住，肯定不会有那一天的啊。妈，我这记性还不如你好呢。我本来出去买菜的，到现在也没买回来。你看这孩子，你不刚买回来一兜吗？你看，撂爪就忘吧，还不如你记性好呢。妈，要说这个记性最差的，我们家就属我了。我每次出门看见街坊邻居，街坊邻居总是问我：“钱世峰，你还知道你姓啥吧？”我说：“我不知道。”妈，哎，你身体好着呢。嗯啊、哦，你看我啥时候骗过人呢？嗯，我一般骗人的时候别人都发现不了，但是您一眼就发现了，这说明啥？说明您聪明，您脑子好。对，您年轻呢啊。哦哎呀，这说明妈还年轻呢，对，年轻。哎呀，好好好，那个卡也找着了，老姑娘也把衣服给我买来了，试试。妈高兴，回屋试试。哎、好，谢谢啊。哎，你别说这色儿我真喜欢，真好看了。哎呀，我跟你说，这太好了，我回来了，小美丽。哎呀，来，来吧。哎呀，这富翁大豆油分量真足，我想买四桶，我怕拿不动。哎呀，给我吧。我说那爸呀，你哪来这么多钱呢？顺丰不是给过你妈一个超市的储值卡吗？今天晚上就过期了，我拿那个买来的，富翁大豆油。爸爸，卡是你找着的呀？啊，怎么是我找着的呢？不是，什么意思？什么意思？那卡是你妈给我的，我妈给你的呀？啊。我还说我妈给我的呢。不是你妈不给我卡，我拿啥买这么多东西啊？爸爸，你买东西了啊？我还买这么多？不是，你看你怎么不相信人？你看我这购物小票。爸爸，你有小票啊？啊。还有购物小票呢？那你们都吃啥了？你来吧。什么我就来晚了，妈呀！啊，这招我们都使过了。对、对，爸，你不会撒谎的，别撒了，你不撒谎脸都红。谁说的？爸现在脸都紫了。谁说的？爸脸都肿了。谁说的？爸现在都快爆炸了。我这脖子上长个地雷是吧？不是，顺风，你看我爸说的真不是撒谎。你看这是不是？你给你妈那张卡，我一共买三桶，卡里还剩120。哎呦，这还真是。这张卡上有咱妈的名字，坏了！哎呦我天，那这不又出事了？完了，这要是知道这张卡在爸那儿，妈肯定以为自己老糊涂了呀！哎呦，那可不要乱，有你大姐夫呢。哎，啊，有招了！什么招？对了，此时此刻，咱们只能将计就计了。哦，现在唯一的办法啊，就是牺牲一个人。谁呀？你。啊，我明白了。虽然刚才我不在家，但我能想象得到咱们家发生了什么。孩子们，谢谢你们，
这是你们对你妈的一片良苦用心呐、啊。放心吧，今天这个事儿我兜着。纯爷们儿，那不行啊。那一会儿你妈问我那三桶豆油我是拿啥钱买的？私房钱。停停，谁又藏私房钱了？爸爸。老饭头了，老饭头了，你胆肥了是不是？又开始藏私房钱了啊？知道应该咋办不？咋办？进屋，家法伺候。爸，小心。不要乱，送爸爸。我的老父亲，我最疼爱的人。孩子们，我冤呐！